刚刚看到的呢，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，打呼或打鼾。但是要小心哦，这可是会出人命哦。有这种事？别担心，我们只要15分钟做检测，15分钟做治疗，半个小时就可以让你找回健康的呼吸哦。传统的睡眠检查，我们叫做多重生理睡眠检查。它检查的方式呢，需要到医院睡一晚，身上呢填满了很多的线路。但呢，因为是在不熟悉的环境睡个觉，其实呢很多人都睡不太好，检查结果就有点失真。而现在新的方式呢，其实是有居家的睡眠检查方式，用一个仪器呢贴在身上，带回家睡一晚。但呢，这个仪器其实常在睡觉的时候呢，就会造成翻动等等，而造成脱落，而这样子检查结果也是会造成失真的。那现在呢是 AI 的时代，所以我们做呼吸检测呢，应该有更轻松简单的方式。AI 上呼吸道分析就是我们先做一个电脑断层扫描，再交给 AI 运算分析出你阻塞的程度。在我们诊所呢，我们就只要轻轻松松坐着，花个10分钟就可以完成电脑断层的检查了。这样的 AI 上呼吸道分析准确度非常高，而且可以让我们更精准的知道问题在哪里。它可以告诉说你整个阻塞的严重程度跟你阻塞的部位，那我们就可以根据你各自的部位呢去做各自化的微创治疗。我们可以做我们治疗前后的对照，比如说像这位的患者，他手术前是重度的问题，那我们经过我们处理后呢，他其实已经变成是正常的情形，他的呼吸道的狭窄的面积啊、体积等等都有很明显的扩大。根据上呼吸道分析而后治疗的范例呢，我这边已经累积数十位，各式的疑难杂症呢都可以由我来处理哦。我是林伟杰医师，耳鼻喉科专科。如果你有呼吸道、打呼相关问题，欢迎来中心诚信诊所来找我哦。